现在要跟各位 VR 体验者讲一下，就是 VR 这个 VR 的游戏摇杆怎么使用。首先我们在体验 VR 过程中，其实，参与者本身不太会用到这个黑色界面，所以我们就把大拇指放在旁边的空白上面，食指跟中指就依序握在游戏摇杆的按钮上面。好，那现在要讲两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是，当我们在太空漫步时，要握住，画面里面的把手，把自己往前拉的时候，就是用中指。想象我们生活中握住瓶子或者是杆子那样子，中指扣住，把自己拉动，放开，扣住，拉动，放开，左右手交互。那第二个就是，当我们太空舱里面爬到空气闸门要开门的时候，就是要选择 Yes 按钮，那就利用食指按一下按钮，选择 Yes。那中指就是握住把手，把自己往前拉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大家可以复习一下哦。